带你去医院吧，很快就到了，闺女，等我一下啊。你好，给我们采个雪吧，这个是吧？对。行行啊，宝宝。谢谢啊，不怕啊。好好好。我是不是下去等也一样？就扫那个码就能出来是吧？对。上2天药就必须得回诊看看。他要住院的话，打针的话打什么针？肯定也是消炎的吧？抗原，然后看情况呢，需不需要有传起来的话用平传的。好呢，给你开了一个克洛吉辛，一个小儿科斯糖浆。这个雾化好得快是吧？不一定，去交费取药就可以了哈。好，谢谢。你好，取药。你的泪也挽不回